中华小姐，超多图，女评判众见过佳丽，香香长发再选一定赢。2018年国际中华小姐竞选正在举行，16位佳丽整装待发，个个都好似比之前更加劲，可能系适应做香港啦，终于状态开始反离。不过佳丽们几境都好，风头全完被一般评判抢过晒，因为一般评判本身都已经好多戏选美出身，而且个个住到古为火寒境，样子比16位佳丽似乎寒境，不如直接比个奖徐地啦。快落下面地图。沈大师几时都寒症，黄国立社李亚男正就五十角了，黄国立社麦名师今日都好播，黄国立社香香真气无的书，黄国立社